营地分很多种，有快顶到天的高，也有平地的营区。今天我们来到了适合新手的营地，高度约500公尺。各位观众，水田谷露营区。这个营地有6台露营车跟帐篷可以租借，离市区也只有约15分钟的车程。营区的介绍在后面，看下去吧。还没订阅我们的朋友，麻烦一下咯。嗨，大家好，翔哥一家今天来到了新竹尖石的水田谷露营区。我是翔爸。我是小妈，我是翔哥，帅哥，自称帅哥。礼拜五，我们家露营啊，喜欢夜冲。那夜冲主要就是夏天搭帐篷的时候也不会热，还可以享受隔一天悠闲的早晨。营地都在山谷里面哦。那隔一天的早上，你如果有办法早起的话，坐在营地里泡杯咖啡，那看着满山的绿，其实是很舒服的。运气很好的，今天我们12月25号，圣诞节，今天来到营地，没有风也没有雨，天上也看到星星，我想明天应该也是好天气。这一次主要我们来了6个家庭，那都是我同学，他来体验，都是我国中同学啊。那带他们来体验一下什么叫露营。露营其实就是耍耍废啊。我们家这一次带了一个小的烽火台，它大概15吧。15乘15吧，15到18乘15到18，小的最小 size 的烽火台。它当然方便的地方就是，它清洗的范围就小，因为它本身就小，那你拿在手上也比较好施力等等。我们还有一个大的，45乘45的。那一个也已经冰封起来了，那一个然后刷洗太麻烦了。虽然它们都是折叠的，带起来都是小一袋而已，但是它刷洗起来太麻烦了。所以用这种最小 size 的烽火台，我觉得我最喜欢。那注意底下有一个烽火台，底下你一定要注意要有一个接炭灰的一个盘子。当你在草地上的时候，如果没有这个底盘的话，你炭的灰还是有热度啊。如果掉到地上是草地的话，草就秃掉了。这对营主是最忌讳的事情，所以这个盘子很重要。所以底下这个盘子，在动的这个盘子，我们如果目测的话，它大概可以放4只香肠，4只香肠的大小。我们刚刚说到了，其实现在夜冲的人也越来越多了。现在路口又陆陆续续又来了好几台车。这是它的入口，水田谷，小小的一个扛棒，是很好找啦，跟着导航就对了。完全适合新手的营地，在大马路旁边。走，我们往营地里面看。水田谷，这里有一个非常适合拍照打卡的标志。它换颜色了，原本是红色的。A 区，上面是 A 区，大概3、4站的位置。昨天有人夜冲，所以我们就没有就不要进去。它这边大概是3至4站的位置。那
这里是 B 区，B 区是1到2帐 ，A 区下来就是 B 区，B 区是几帐？1到2帐，1到2帐，车子可以停？1到2帐的位置，然后车子这里应该，这里就是 B 区给他停车的。但老板说这里是给我们停的。对，因为今天 B 区上面没有人。哦，因为今天 B 区没有人，所以这也是 B 区的停车位。那我们今天包的是 C 区，C 区是5到6帐的位置，腹地也蛮大的。你看，我们已经搭了3个大帐了，还有预抓了一个天幕的位置，然后还有2帐的朋友会来。它有3个洗手台吧？那边有吗4个吧。4个。可以介绍一下，这2个帐篷是我们今天租的装备。你不用特地大声啊，你声音都录得进去。哦，对，这里4个洗手台。那西区它下边其实这边有一个戏水，往下面的溪的入口，下面还有沙坑，还蛮安全的。我们有下去过。我们小溪不要去了，待会最后再去。真的哦？对。好。风来了，晒天幕啊！这个营地非常适合新手露营，因为它有租装备，像这2个装备是我们租借好的，老板在礼拜5就会搭好了。你可以近一点啊。不清楚，还有其他需要帮忙的吗？什么东西啊？按到手机这边，神天帐里面有附2个充气床，对，还有附那个的整理箱，对，还有附整理箱。进去要脱鞋子啊，那地上。这边它还有附灯条，对，然后把它灯条拿出来。是我们另外一帐租的 Turbo 10的那个1房1厅。那它里面也是有附充气床。这里很大 L 号的充气床，旁边还有位置可以放行李。对，这里是床包。好，这里D区，这边是D区，也是5、6帐。那它跟C区就是大概一个平台的高度，它每一区大概都是这样子的高度。一区接着一区，那我们走到 D 区这边就有1区的卫浴了。它卫浴整个营区有2区，数量都非常够。这边垃圾分类在这边，在在浴室门口。那这里有男厕，男厕洗手间有3间，因为它有2个小便斗。那洗澡有4间，你可以拍下洗澡里面的。厕所都保持得非常干净，因为他们随时会打扫。这边女厕也是一样，女厕也是一样，洗澡有4间。那女生的话，因为没有小便斗，所以它多了一个4间的厕所，1个坐的，3个蹲的。对，吹风机，镜子。对，所以冬天它是在里面，直接在里面吹头发，比较不会冷。然后我们接下去会经过1区跟老板的营站。我3个月前要订就满了。这里假日啊，露营车3个月前都满了。如果帐数比较多，要包区其实可以平包日应该 E 比较好跟啊。 F，你们所以你们平日有其开放实他们是连在一起的，这边是6帐，那边也是6帐。这里是1区，1区跟 F 区中间那一排树隔开，所以有10几帐的朋友可以包这一区 E 跟 F， 它是整个在一起的，
隔壁就是 F 了。G 是我们第一次来的时候，万圣节变装的，拍这里有3、4张的位置。G。在 H 跟 I 现在都是改成露营车。那这边又有一区的卫浴，那这一区跟上这一区的卫浴，因为露营车在这边，所以它这边饮水机还有冰箱，这边可以放。哦，露营车都有人了，没办法拍了。对啊，露营车这边有这是什么区？ 4台。这里有4台露营车，这里是 I 区。H 啊 ，GH，H 区是4车。下面我记得下面还有。还有啊。这是 H 区啊，2台露营车，那它都会附一个客厅帐，然后加上木桌椅，然后延长线携带式的卡式瓦斯炉，走，2个洗手台。H 再来是 I 哦，这里是 I， 这里是 I。 下面是 J， 这刚刚这里是 I 区，再来这里是 J 区，这边也是斜坡，这个斜坡下来，来，那这边可以下去吸，我们从这里去。然后我们经过的是 L1，那这边可以到 L2， 一条小溪旁边，来，这会有一些青苔哦。那我们现在是冒着被小黑蚊叮的风险下来，给各位看看。那我就不下去了，从这里看，一条小小的溪，很浅，很浅呢。夏天可以下去玩，夏天这边就可以下去玩。那这种天气下去玩一定会感冒，算了，走吧。然后。这边在天气比较热的话，会有小黑蚊，所以长裤啊、长袖、防蚊液都很重要。这一区就有很多小黑蚊。我听说小黑蚊是吃青苔啊，所以像在溪边呢。青苔的地方，可能就会有小黑蚊。这边 L1 跟 L2 各1帐的位置，所以单飞的家庭可以选择这个营站旁边有2个小区。这个是营站，它有卖一些。简单的小东西，买的。你说它变姜饼了哎！喵喵。营站里面也是有冰箱，可以让这边一半是可以让路有冰的。K1 跟 K2，K1 1帐在上面。我在上面哦。对啊，这是车道，怎么可能在这里？洗头台在上面啊。这里是 K1 区，1帐，一个洗手台，一个洗手台，它就是 A 区跟 B 区的旁边，中间隔着一条路，走。K2 2帐，这里是 K2 2帐，2个洗手台。这里就是水田谷的各个营区、营地的介绍。这里的卫浴算是方便，各个区都离蛮近的。虽然它只有2组的卫浴，
但是离得都不会远。老人家在玩火了。啊，你干也要加？哎呀，你唔捌看过吗？你个死啦！应该够了，你现在还亮。老婆，你要不要拍？拍。你去拍啊。我拍什么？拍哥哥。应该国中3年2班的举手。12班。哦，12班哦。11班。哦，11班哦。到底是几班？你是太少了。哦，再重来。11班哦。英歌国中的同学，3年11班。哪里还有一个孤单老人？我们这边。抓特写啊！抓特写，好。不行，都好。一个一个抓，老婆一个一个来，抓特写。较早都青春少女，今嘛我都中年妇女。中年大叔。中年妇女，中年大叔。好，对，同学们的儿子都长大了，儿子。这边小朋友在打电动，嗨。能霸的国中同学们，我们几个每年都会在方董的号召下找时间聚一聚。快30年了，我们也从小屁孩变成了大叔跟大妈，而且我发现每次见面聊的天都是同一片天，但我想这同一片天，我们应该还是会一直聊下去，很久很久。母猪母狗啊。好了没？那有锅子只有锅子。丢下去1把，还没，他还能吃。那个锅子可以先借我用一下。那个好像你们的车子那么小台，怎么可以装那么多东西啊？我们不是装什么啦？我们不是来露营，我们是来过生日。干嘛啦？然后这样子。这里还有。2层，那个也可以放。不行，那个不能直接放。不行啊！快点，快！没关系，我自己来。我跟你说，那个锅子不能用。很好吃，很香哎。对啊，这里还有。搞哇，人家那种要怂啊，这应该猜吧？我只知道烤鱿鱼哎。要炒大条的。这不够，现在还不够，还是有点软。对，还不够。好香哦，这烤起来很香哎。这样就消掉了。不是你们连这个当天也带得出来。我们是来过生活的。这个也太厉害了。温刀。你的火会不会太大？明天嘛，等一下，我先把它我都没关系。你若重要了啦！啊，你若重要，姐姐，因为先吃。对啊。你老婆不能说，真的。这里啊，热的，那个没炒。看凑一下应该就。我这不碗。哎呀，就说我有一套，我有一套，我铁姐有探，直接探金出去，你会哦。有啊，会有搞啊，会做咩呢？安尼会做咩啊？热度好够哎。你就要不要？你给他米。随便啊。好不好？不用在里面了，那米粉要这个3锅可以吃很多的。因为是一口。这不是香肠的吧？对咩？我们之前1锅。啊不，肥仔，你昨天烤什么东西还有剩吗？我给他猛化没？你还有什么东西有剩的？你怎么？他不吃香肠。你昨天不是烤肉？要去打。你们那边为什么整个都是冒烟呐？真的。有人在烧。会球刷了。当地的在烧。没有，我有那个，我还有一片松板猪可以烤啊。拿来。这是要烤吗？拿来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记得要订阅我们哦。影片上架时也年底了，翔哥一家祝各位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顺心顺意。